于先生在史学领域的成就呢，在中国大陆是很受中国大陆尊重的，学界的尊重，在台湾也是如此。中研院史语所有一位这个很熟悉他的姓王的研究员也专门介绍过。但是在中国大陆，于先生的威望不仅如此，他还受到中国一大批有独立思想的知识分子对他风骨的敬佩。于先生的书啊，从台湾和香港被人带了很多到中国大陆去，所以很多人都在互相传看。那么从上个世纪90年代开始的，于先生一些政治上不太敏感的书陆续在中国翻译出版了，那么读者就更加多了。尤其是于先生一本名作《士与中国文化》，让很多的中国知识分子大开眼界，有所触动。有于先生谈的基本观点就是士要如何，就读书人要怎么样，不为权势，不为权贵折腰。那么对这些情形啊，这个于先生其实很清楚的，他有时候会开玩笑讲，他说是我在中国是叫做书到人不到。那么正因为是于先生声望高又风骨坚挺，中共就格外想统战他。原因是说，如果能把于先生统战到了，连反共的都弯下腰来被统战了，那中共就尤其觉得很昂眉吐气。因此呢，中共倒是花了很大的力气，把于先生在安徽潜山的于氏老宅改建成余英时故居，整修装潢一新。那故居的正堂上面高悬的是乾隆御赐的一个匾额，叫做“五世同堂，七叶掩祥”，因为于先生家里面这个多代都是进士，他的祖先。另一间屋上悬挂的是，还有一间屋子挂了一个余英时主卧室的字样，但是于先生对此根本不屑理睬。于先生有一位好朋友，也是我的好朋友，就中国著名的报告文学作家苏小康。最近啊，在纪念于先生的文章里提到，中共是不断的派人到美国来造访于府，就到于先生家去，从安徽省地县各级的父母官到统战人员是络绎不绝，都盼望于先生这个回乡来光宗耀祖。那么以于先生尽是亲情的传统观念，他不会拒人于门外，但是到现在为止，从来没有人成功过，就这个统战从来不成功的。而不仅如此，于先生对络绎不绝的这些来访客人有他自己的坚持，凡是敢于批评中共的中国知识分子，他都很客气，不论长幼，以礼相待，而且鼓励后进，提携后进。这些人这样的我见了很多了。我因为这个上个世纪的时候，于先生退休前后啊，有不少从欧洲来的华人知识分子想见于先生，那么通常会先打电话找我，那么我呢就再向于先生简单介绍一下来人的立场。那只要他清楚来人的立场也是反共的，那他无论这个人他见还是没见过，他都会挤出时间去见面。但是对那些慕名而来、对中共十分顺从的中国访客，他就不见得是这样，未必如此了。这里讲个小故事，有一位中国到美国来普林斯顿的于府家里门口，想要见于先生，他因为不了解于先生的性格，门口就讲了一句话，他就说我来之前上面是请示过的，他们同意我来看你的，就这一句话，当场被挡驾，吃闭门羹，于先生不见。这就是他的风骨。你只要对中共这个表现出一种顺从，于先生马上看你就不一样。所以同样的，于先生对亲共的名人，哪怕是诺贝尔奖获得者，同样不假辞色。那么刚才我提到苏小康，他在他文章里也讲了另外一个故事。2008年，台湾的《中国时报》要办一个于集中讲座，首场是邀请于先生、余英时先生和杨振宁对谈。杨振宁大家知道是诺贝尔这个物理奖的获得者。这关于杨振宁和这个中研院院长那个他们之间的这个李先生之间的故事呢，我就不在这里说了。
那么因为啊，《中国时报》的老板于纪忠啊，是于先生父亲1946年在东北保安司令部的同事。于先生的父亲呢是于纪忠的上司。那么于先生为了不驳故人的面子，是80多岁抱病坐飞机到台北，参加了刚才讲的这场活动。但是呢，于先生对名人的风骨也就在这场对谈中展示出来了。这个《中国时报》办的是于纪忠讲座，邀请于英时先生和杨振宁对谈。那于先生怎么做的呢？他先讲完以后，起身就走，把杨振宁一个人冷场扔在那里。结果呢，这场对谈就被于先生突然改成了各自发言，绝无对话。那为什么呢？杨振宁虽然是诺贝尔奖物理学奖获得者，但是他晚年投共，其行为令于先生所不齿，所以于先生是毫不客气给了杨振宁一个尴尬的冷场。那一天呢，于先生其实是吊着点滴，在于太太的照料下，讲完这一场立刻立刻就飞回美国的。那么恰恰是于先生这种风骨，令很多中国知识分子心向往之。所以于先生去世以后，很多中国的知识分子纷纷撞门悼念，不只是寄托哀思，也是表达对于先生的敬佩。但他们不管心里面多认同于先生的风骨，在中国的社会环境里，这一方面是不能提的。他们只能侧重从这个学术成就和个人交往细节方面来落笔了。所以中国发表的纪念于先生的文字，基本上都只能是学术追忆和个人交谈。也有人表示说是最后一个中国传统知识分子走了。于先生啊，并不研究现代中国的经济问题，他对中国也不研究社会问题。那么他对中共的认知呢，完全是从对中共的本质有透彻的分析而形成的。他也不会因为中国经济的好坏或者中共口号的变化有丝毫的改变。于先生以前也像有时间的话会问我关于中国经济的状况，他也就是稍作了解而已。他从来不相信中共的花言巧语或者欺人之谈，更不会被美国的一些中国问题专家关于中国现状的某些细节性的研究所左右。而且据我所知呢，于先生也完全不在乎中共媒体对他怎么评价，因为他很清楚，这些媒体没有新闻自由啊，只不过是中共不同程度的喉舌。那尽管如此呢，由于于先生在中国知识分子心中的地位，所以于先生去世以后啊，中国的一些媒体还是给他很高的评价，比如称于先生为当代最具影响力的华裔知识分子等等。比方讲，上海的澎湃新闻在报道时就提到说，余英时为全球极具影响力的史学大师，他深入研究中国思想政治和文化史，贯通古今，在当今学界十分罕见。这个报道还指出，余英时专长以现代学术方法诠释中国传统思想，为当代最具影响力的华裔知识分子，在中国历史尤其是思想史和文化史方面所做的研究，皆扮演开创性的角色。那么中国大陆的知识分子啊，他们对于先生的风骨是只能心向往之。那么身在美国的我们是完全可以追随于先生的脚步的，就看自己愿不愿意学习于先生的榜样。那我说于先生是我的精神导师呢，其实和中国许多推崇他的知识分子是一样的，就精神上，于先生是我们尊重和追随的榜样。但不同的是，中国的知识分子只能想不敢做，那我是可以身体力行的，所以我一直在做这样的事。所以我自己觉得，如果于先生在天上看着我，我可以笑着告诉他，在精神层面，我在试着做你的学生，你一直都是知道的。